那迷雾寻你的脚步，与你双飞大雨露，抱着你仰慕，撕下所有傲骨，变成石谱，记录于生物。你看天空沉淀，载满了爱恋，虔诚等多久，换来回眸，才对你守候。我愿的人和月，静止了时间，能与你厮守，若有所求，任凭你带走。能与你厮守，若有所求，任凭你带走。城外云海路，你人在何处？哎，今天是失恋之日啊。这届的佼佼者，快给我们亮几手吧。人族与族争端不断，战火纷飞，民不聊生。我们星辰阁以守护和平为己任。这些柴火够了，你们稍等一会儿。来来来，你们快趁热尝尝。哇，好像有一只灵兽啊！它们简直，太可爱了。
要不你帮我抓吧，喏，这是我特别做的网。庶子无礼，竟打起我灵兽的主意。哇，这不是小仓吗？天涯子妄图启动天空城，毁灭兰州，请诸位阻止他的诡计，守护和平。一路小心呢，你和小仓都要平安归来。天涯子摒弃信仰，加入四处挑起战火的黑衣教团，我们这就去会会他。各位远道而来，不如先喝口茶再详谈。快逃，快逃出这儿。在下无名小卒，不便多言，请前往天牢会见家主吧。罢了罢了，这是天牢的钥匙，全当我不慎一试的吧。孩子，带着玉飞快走，你们是星辰阁的未来。
天意贵为羽皇，心系羽族，一时冲动已经冲进天空城了。你骑着云鹿去找天意吧，一定要把他找到。Ini penghalang.天空城，天空城好像要启动了，我们得赶紧阻止它。小心，你背后有异石偷袭。这天空城制作精巧，我得研究研究。我感受到了核心精神力的流动，只能带他离开天空城。我在无底天坑救起了你，你究竟是谁？报，有军情报。你先等一下，要过粮的。
螳臂当车，自不量力，暗语逆贼，还不快快束手就擒。脚上绣的是星星啊，好熟悉的样子，能不能让我看看嘛？喏，你看，上面写的清清楚楚，星辰阁，商榆树十载嘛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害得我找了半天，我和小峰都很担心你啊。粒粒星辰在上，无论你我身在何处，只要能同在一片灿烂星河之下，这便已足够。刚才那片火焰究竟是从哪里来的？
暗语军团，别人怕你们，我苏清哥才不怕呢，快放了我姐姐。哼，哪里来的野丫头，疯疯癫癫的，你若想救她，就带上她跟我走，若是不想，就让她在这里自生自灭也好。